早知有石泉，何必下江南？这里有巴山的俊秀，有汉水的灵动，还有小江南的韵味。诗画山水在这里汇成了十全十美。依山而起的古镇，白墙灰瓦，青石板路的每一块都藏着故事。临水而立的码头，汉江水柔柔的流淌，一定要乘坐舟船荡漾在这碧波之上，穿梭于汉江的峡谷之中，看一看百年皂角树和古镇的擦肩而过，一切光景温柔又秀美。以花之名相约石泉，我在这里等你。